皇帝终于传令来叫我们撤退，竟然要我军将边界交给那些异教徒。我是今天买的啊，我好像是阳明买到最高点，结果它就跌了，怎么办？结果长龙有赚啊，但就是阳明新买的。好啦，再看看吧。这地方有几个遗迹，据本地人说，历史非常悠久。七世纪的四大天王雕像，洞窟里有文章的壁画，被称为圣台的十字台座。建造他们从何而来，又从何而去？就这样不明不白的离开，才真正的可恨。沉船了啦！啊，是这样，所以才跟你说怎么办？算了，我就放着了，不管了。没关系，我觉得终究是会长回来的，应该吧？我跳下去了。哎，好吧。That's not good.你在哪里啊？好近哦！我其实没有那么欧啊！哎，有没有打到？我可以换闪光弹吗？我靠，傻小！哎，他冲上去了。那个魄力还是很可怕的哦。再放一颗地雷，我觉得地雷不用放了吧，啊，再放一颗好了。跑哦！啊，又给我跳上去，但是你们没看到我前面的表现好不好？你问问其他人，我狙击命中率0%，你们脑子有洞0%。干，哎，不要激动啦。
到地雷了哈。Eat shit！ 闭嘴啦，零趴！有没有礼貌啊？我没有洗手，手就赢了。你们在那边嘴，干你们零趴干！你刚刚我狙击是不是没打中？是不是啊？明明就打中，再跟我说零趴，很白痴哦。你们回去看简介一下，看一下，干最好是都零趴，搞骗。哇哦，满满的钱啊！这我钱已经够多了，再打这个有什么意义吗？啊，就打一下好了。三个，还有吗？可是有六处哎，他说有六处。四、五。哎呦！再跟我说零趴干，妈的！真赔钱不爽，我跟你讲，操！那心情不好哦。我现在打 CS， 现在没人打，你知道吗？我现在心情不好，少了我。后面很缺，你知不知道？这边已经很后面了，这边算很后面的、欸。所以呢，所以你就可以双别人吗？不行嘛！就这个，我我。You're the real deal, Ethan. Well done. Quit hiding, asshole. I'm not letting you get out of this.Cool your jets. Just a little bit more, and you're all wrapped up. I'll lend you a hand. So in exchange. In exchange what? First of all, come to me. Put all the flasks in the altar, and I'm sure you'll figure the rest out. See you, Ethan. God damn it. God damn it.刚刚是那个，应该是 Rose 的那个记忆吧，就是女儿的记忆吧，我猜啦，应该没东西的吧 ？OK， 别走了，走。哦 ，OK， 又是一个太多了啦。非常之四天王之一，刚那个小孩应该是 Rose 没错。这边应该不能战斗吧？那就直接冲了。如果是以恶灵古堡二哈三哈，一定是要弄走的，不会沉船吧？弄走的最恐怖了。沉船小 case 啊，但我还是很讨厌玩这种第一人称的游戏啊，因为离怪物很近啊。爬上去是出去没错哈，应该是螺丝没错。对，又出新衣服了。我刚刚有上片，你们有看到吗？我们先收集一下这边的东西哦，这边一定有敌人。根据我的经验啊，等一下，为什么这边要打光？哦，收集东西是不是？哎啊，我知道，拍片啊！哎呀，拍片啊，打光要拍影片啊！哎，真辛苦。最讨厌第一人称游戏了。
幻鱼照片哦，要打珍贵鱼肉，可是我已经料理都吃完了。还没看，那待会要去看哦。N 次的移植记录，时间对象174181。狼人症状。阿契那，村外人，沉床沉到理智不清了吗？什么意思？哪里有沉床？哎，又满了。可是散弹枪很好用哎。哎呦，烦哦。啊，只装一颗。啊，是这样啊，不能搬。好，走了。好，上去了。哦，是这里哦。哦，原来哦，哦，后面还有枪吗？我怎么觉得我快破完了？修耕地啊！我走错了，对不起，我走错了。See you return alive. Welcome. Dissatisfied? I believe this is a fair price.那个会有人播啊？每个游戏都嘛会有可能会有人播。To think I would buy such things. 啊，我不是啊，所以我不知道啊。哇，我的武器已经很多了。Securing goods is more important than anything. Anything, my friend. 感觉这可以装东西，可是看起来还没拿到，而且它后面还可以升级哎，所以到后面还可以升级喽。OK， 最后一个了。What？寻找海参伯格。哦，我还以为有东西出来。走这吗？不会是放刚刚那个东西吧？哎呦！
欸，那我怎么下去了？欸，是我不应该放的，是不是？没有玩过。哦，对，哦，攻略没写错。啊，海森伯格，我觉得主角跑好慢。Ethan Winters, welcome. I didn't think you'd make it past Daughter Moreau, but I suppose you survived worse back in America, hmm?I like you. I don't like you. I'd like to speak to you about Rose and Miranda. Oh, come on in. Don't worry. It's not a trap. 啊，我刚刚不是我讲的，这是没玩过啊。哦，这种很烦的，我最讨厌这种吵的地方了。进屋。吓我一跳！哦，这边好像有个东西。不能走吗？不行。呵呵呵，有什么东西的、啊？哦，哇，看 ，What the hell, Mia? Truth hurts, don't it? Let me guess, you're thinking.Take me out like the others, and then he gets to go and save Rose, right? I'm healing my daughter. Look, you got the soul wrong. Tell me I'm talking. Shut your fucking hole! Sorry about that. Take a seat. Listen.Ethan, you're being played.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You think this is a game? I said sit! Lady, supersized bitch. Ugly, a psycho doll. An amoronic freak. Don't you get it? It's a test.To see if you're strong enough to be a part of Miranda's family. I don't want to be a part of Miranda's family. Neither did I, but here we are. And I'm next in line, right? Kill me, move up the chain. Well, fuck that! I don't give a damn about your personal issues. I just want to fix my daughter. So do I. Do you have any idea how powerful a kid is? Even Miranda's scared of her.
last time, you freak! I swear to God! You and me, Ethan. Together, we go save Rose, and we can use her to grind Miranda into paste! My daughter is not a weapon. Fuck you! Last chance. You don't want to find out what's in that hole. I'll take my chances. Your funeral. Sasha.等等炸药炸啊，这是。Shit! Shit! 好嘞。哦呦！A dead end. Damn it!哦，居然掉下来都没事。What was that thing？ 啊，看起来是安全的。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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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全，我听到声音了。这个，我觉得他在追我了。哎、欸，哦，怎么上去？哎、欸，小虾米，我们等一下要跟他，等一下应该跟他打，没错。哦，好像爬这个梯子，我们先搜刮一下。还有东西，哦，没事，没东西的吗？好像是某一个电影的怪物，我好像有看到这个新闻。然后我昨天看到那个吸血鬼夫人的那个三个女儿，其中一个女儿，她的配音员好像就是得癌症过世了。好，爬上去吧。看起来这边没什么东西。哎呦，他是头上戴什么东西？其实我还有东西没拿，是不是？不管了，就这样。This place is messed up. I've got to get upstairs. Ooh.
啊，散弹枪不够啊。二三也刚好。毕竟生病日子还是要过的嘛，对不对？是这里吗？那这里又是哪里？有没有储存点的样子？我看到了，我先刚买东西吧。Naturally, I've gotten some new stock. Ah, ah. Oh, you've brought in something special. 我有看到，我也觉得蛮像的。哎，我可以提升威力了。结果还要多了一，好，先买这个。God created man's back to keep. 哇，有位置了。他多了什么武器啊？哦，冲锋枪，冲锋枪有必要买吗？这个是枪托 ，OK。哦，有点贵啊。等一下。You have three options: sell things off.Throw them away, or buy a bigger bag. 这是什么？减少 V61 是什么？怪物对不对？到东西了，我怎么过去？走下去再走上来。所以我现在上不去，对不对？好，摸走东西。这是什么？看起来是一个生化武器哦。这个是什么？
这一根是什么？哦，线。他们带那个保护器很麻烦。可以先哦，很好撞。Did he do this too? <笑>对，一起来都踩到。算了，不用了。土地也只剩四颗，哎，我要放吗？算了，不要放好了。哇，太近了，太近了啦！啊！哦，好，就这样，真是无趣。刚是射四发还三发子弹，跟一个榴莲弹，然后那个爆炸弹结束。铸魔，铸，seems useful。吓我跳！欸，他们喜欢在转角放怪物，欸。什么啊？是要打啊？看起来是要打他。
医生，别喘气啊，医生。吓我一跳！别让你快讨到我。好，拿回。我觉得我东西没拿到，刚才那个地图，会直接跳下去吗？跳下去应该不会损血吧？不会。这里，哦，藏在这里。守住了，这是什么？哦，每一个都生化兵器哦。想拿东西？太鲁伊。先搜刮一下，炸开，炸开，炸开。对啊，都你们说要玩，结果你们都这样子糊弄我，都叫我玩，自己都不敢来看。哎，不是，我有开发者什么东西的？怎么这边写的不太清楚啊？没东西吗？哎，我在这里。机械士兵、铁兵，这应该是刚刚那个吧？哦，这个就是一开始在外面那一间房间的照片，原来就是这一个。哎、欸，但是老实说啊，之前玩《仙剑》的话，就是观看次数，影片的总观看次数还是破200的。可是《恶影古堡》反而没有，而且《恶影古堡》那个数据反而是越来越差的。就第一天直播的时候有到20个人，后面就越来越差了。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能大家不喜欢我玩《恶影古堡》吧。哇，下面还有地图哦，天哪！
这么快就shit！ 哎，还没死哦，我还以为我死哎。我被穿心脏，可是他叫我洗手手。可能太多人玩了啦，这有可能。啊，对啦，月里你说的也没错啦。没关系啦，我们还是把它玩完吧。反正也快玩完了，我猜明天一定可以玩完的。真的是，感觉不妙，他运送这个兵器了。Oh, Ethan, such a disappointment. I thought we could join forces against that bitch Miranda. Truly.干！干你娘！哈哈哈哈哈哈！不是，操阿几嘞？鸟鸡巴耶 ！Fuck you！不是不是，你不要给我自动瞄准，我操你妈的！You should have never refused me, Ethan. What a freak! 哦，不要按右键就好了。刚刚有三只，哎，两只啊！我还有东西没搜刮到。
怎么一直跟我狙击步枪啊？哦，都拿完了。啊，这一定有敌人。地点太多个了，没东西了吧？在背后。是行动困难了。快点呐！很久哎。好像很帅你，啊好，算你一颗地雷啊，来，放哦，还有是不是？这不是刚才那地方？结果下不去了啊！好吧，谁知道啊？利用他帮我摧毁铁网啊？谁知道？就是你，我要这边解决掉你，
没错，排队的游戏很多。刚才在嫌子弹不够，现在子弹已经很少了。哦哟！OK， 进不来，真的进不来吗？在排队呢，这个射他们吗？问路可能玩很久哦。打开这个吗？这边的第四贵族很多的精英怪跟小 boss， 狼人王跟刚刚那个风车怪。I've expanded my services. Please come take a look. Got a long way to go. Will. Miranda thinks we're nothing but children. Oh, she doesn't care for us. No. She's long lost all her humanity. I must destroy her. I don't give a shit about your family drama.你的脖子没事吧？帮你治好了，还喜欢吗？现在都用电脑显卡在挖了，你在跟我徒手挖矿，你好不好笑啊？啊？舒服吗？我靠，砍好几下哦！天啊！想瞪我，还不是被我砍成这样啊？砍成不成人形啊？不对，他本来就不成人形。后面好像东西在哪里？好恶心哦！
这也是。哦，好多钱钱。哇，这是什么？还有什么声音？如果只是擦伤的话，就好好休息。骨折也是好好休息的、啊，都有是不是？啊，怎么会这样子？你们可是要长命百岁啊！我们今天跟明天要把《恶灵古堡8》给破完，所以我们目标是先破完之后再玩《仙剑3》哈。靠腰，这是飞行机遇是不是？ Another one. Oh shit! Oh, 好硬哦。偷袭的屁哦！喂，换对不起。偷袭我啊！王八蛋！吓我一跳！哎、欸，对不起。哎、欸，我、哦、要打中间那个哦。哎、欸，这个我打不到，是不是？哎、欸，那我是要绕那边。好、哦，黄姐姐，用好哦，保重身体。如果真的太累，没办法玩的话，看我玩的也是可以的。黄姐姐已经录完了。怎么不讲武德？他们才不讲武德。哎、欸，你是说他们不讲武德吧？背后偷袭。背后拿长长的东西刺我后面，让我高潮。哦，拿那么长尖尖的东西从我后面嘟我，啊啊，太过分了吧！这么长一根，人家受不了啊，受不了。OK， 结束了吧？还好吧，我没讲到什么。往上走你就可以离开了，吧？呜、哦。感觉就是这边东西会掉东西出来的样子，算了，走了。
机械喷射铁兵是刚刚那个吗？哦，应该是刚刚那一只。哎，你现在讲有屁用？是吗？是刚刚那只吧？对，应该是。没错，要黄标就黄标。哦，这边是绕一圈的那边嘛。老实说，我蛮想看死法的，那算了。Shit, that was close. 哦，是这里哦。我是不是看到医生的鞋子？哎，就这样，好，上去。哎，就是有你们这种喜欢看人家死法的小变态。屋子有什么？篮子里有液体。OK。Soon, she'll start her ceremony with your rose. If that happens, it's all over for your kid and for the whole village. But don't worry, I'll stop it. I'll use Rose to kill Miranda. Poor Papa, you're the only one who doesn't see your kid's power. Take Rose? I'd like to see you try. Wait, 等一下要你好看。哦，这工厂太大了吧。好，叫我上面上来。哦，走这。哦，一些些补给品。先杀光这前路。OK。你们跳下去，跟你娘嘞！
干你娘嘞！搞屁惊啊！好不容易把电恢复起来，又先够把电停掉，操我几嘞！在这边很多东西要用，先和这个金属球。他已经跑出来闲逛很久了，快点呐！好了吗？先去海森伯格的住处好了。海森伯格住处在哪里？这里吗？不是，这里。对，下面在里面。Hi, nice to meet you. 定了吧。整子弹就这样省的。当然你可以选择不打了。虽然我子弹现在有点少，但是因为我还没有弄火药去合，所以我弹药还是蛮多的。到庙街来砍。我跟你讲啊，我发疯起来啊，啊，我连自己都砍啊，哦，小心啊，可以喝了吧？可以啊。哦，这个不是锤子，不是海格博士的那个锤子吗？他是没见过台湾的八加九音娜的厉害，西瓜刀手起刀落，欸，真的是海森伯格的大锤。哦，可以卖钱。Nice. Catalyzation surgery. This is my 18th attempt. The subject is Oscar the stable boy, 20 years old. He fell down the well while drunk. Body is in good condition. Chest incision complete. Now to remove the heart and vital organs.And implant the control device. Excellent. Cadeau has begun adhering to the nervous system. It's progressing even faster than before. It seems upping the ratio of meta-albumin in the artificial blood was the right choice. Now to pass a current through the brainstem using 6,600 volts. Come on. It has to work this time.Yes! Wonderful! My creation! At last! I'll get that bitch yet! Ending recording.
prologue. Revitalization surgery. 好哦。出来了吧？射你的懒觉。不是，他一直，我不应该瞄准的，瞄准就会准心就会失手。死吧。按右键它会自动瞄准，就会瞄到不知道其他地方去了。赶快嘿惊！洗手手，洗手手！赶快嘿惊啊！海格伯森的海森伯格，哦，那个伯打错是不是？耶、no, no, yeah, ，过啦！我前面三个都没有转过，因为我以为不能转。好了，过了。应该是只能打风车了。You really are a tough one, but I'm tired of chit chat. Time to die. You can hear it, can't you?我刚听到一个声音了。疾风。收刮完了吗？收刮完了。I don't have time for this bullshit. Out of my way. 哦。什么啦？糟了！干你屁屁！干你屁屁！那边自干自干网啊，那边干墙壁啊，舒服吗？
在那边顶墙壁啊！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不错，不错。还是要洗手手了。那个声音好吵。雪茄，只会那个可恶的米兰达只会骗人。我们只是 N 次实验的一堆失败作，我只是亲和性刚好比吹那些穷鬼高一些，但他还称我为儿子，真是笑话。那个贱富翁鸟，他根本不正常。实验对象对和家属对他来说完全没分别。米兰达不单改造了我的身体，还夺走我的尊严。我一定要杀死他，不然我永远不能摆脱他。但他虽然疯，但也强得可怕。他可以利用郡主变身成任何人。哦，可以利用郡主变成任何人哦，这我觉得这句话的关键呢、啊。然后那个叫罗斯的小鬼，如果可以用上他的力量，说到这里，他爸爸那个叫医生的男人，身体也很有趣。看来我应该请他来帮帮我。可惜啊，主角不想帮你啊。这边有个补给。老草。好的，哎，要打海森伯格了吗？Boss 都来吧，Come on, baby。哎，还竟然没有掉下来啊？是我误会了吗？还是等下上去掉下来，有可能哦。啊，竟然没有掉下来，真第一次哈。东西。